久坐久站之后开始痛啊，搬重的时候开始痛，十之八九是下背肌肉发炎的关系。站起来是100%嘛，就躺平跟这个侧躺都是压力会下降的，但坐的时候会压力会上升到140，然后你坐的姿势又不好，会到275。椎满突出的话，可能会先用药物跟腰椎牵引当治疗。那梨状肌肉群的话，反而是要做臀肌的放松，还有一些臀肌的训练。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家有许氏》，我是你家的小姐姐医师许淑华。大家好，我是骨科医师许德凯。好，又是我很轻松的一集，就是我们来问大家有关于你们会下背痛吗？会不会常常有觉得就是办公室坐久了，然后常会有腰酸背痛的一些问题啊等等的？可以跟我们解释一下，就是下背痛常见的一些原因吗？对啊，因为这个下背痛在门诊的组数其实也算不是第一就是第二名啊，所以其实终其一生大概会有80%左右病人都会有这样的抱怨。下背痛的鉴别诊断，大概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骨科医师的思考逻辑大概是什么啦？这个其实是有个蛮不错的真理表格，其实可以分成两种啊，结构性的问题，就是脊椎的旁边结构出了什么问题。这个就是不是来自于脊椎的问题，下背痛大于70%其实是因为肌肉的关系，剩下才是一些大家比较害怕的东西，比如说一些椎间盘突出啊、腰椎滑脱啊、腰椎狭窄、压到神经这样子。再更少更少的，像这个非机械性的，这大概只是小于1%啦，就是所谓的肿瘤啊、发炎啊、感染啊这种。所以大概我们还是会先问一些，这个痛是在下背会不会延伸到脚？如果会的话，可能就神经根有些受到影响，那可能就是神经有被压迫到了，那可能就会想到脊椎滑脱啊、椎间盘突出。他问第二个问题说，他会晚上半夜痛到醒过来，可能会比较想说这个骨头有些被破坏掉，比如说一些肿瘤吃到骨头啊，只要静止下来躺平之后它就不痛了，就会比较不会那么担心了。第三个是看它下肢的肌肉的功能有没有受到一些影响，或者下肢会不会出现无力的情况，这三个大概是我们会一定会问的问题。接下来我们就会比较简单了，那你会不会因为久坐久站之后开始痛啊，或者工作搬重的时候开始痛？他说会的话，大概就是十之八九是下背肌肉发炎的关系。不过应该是说就是大家常常就是慢性疼痛久了，会不会真的是比较严重的一些事情？但是其实大多都是因为你生活上面的一些习惯，就是你一些不好的一些动作或者是姿势，哪一些姿势或者是生活形态的一些问题，其实是需要去矫正的。其实我刚才讲到久坐久站这件事情也是有科学根据的啦，很著名的研究，它是把那个压力针插在那个椎间盘里面去看不同姿势压力的变化。站起来是100%嘛，就躺平跟这个侧躺都是压力会下降的，但坐的时候会压力会上升到140，然后你坐的姿势又不好会到275，坐着跟站着其实对腰椎都是一种负担啦，压力久了之后其实就会造成一些病变了，那比较轻的就是肌肉发炎嘛，那比较严重就是会这个压力会造成椎间盘突出的问题。其实一点方式就是训练肌肉啦，因为你没有办法减轻你的负担，你只能训练肌肉让强度强到可以负担。没错。好啊，那我们再讲一个下背痛最著名的，其实就是这个神经痛，痛跟麻的感觉会从屁股延伸到大腿啊等等的。你可以来解释一下这个怎么样的情况下会比较容易就这个神经痛就起来啊呢？就是我们神经根从腰椎分出来之后，它会往下沿着往下走嘛，那就是我们的坐骨神经分布。那最常见的坐骨神经痛其实来源会有两个啦，一个是在腰椎出来的地方就被压迫到了，另外一个是往下走的过程中它会经过臀肌，那臀肌如果有些发炎的情况也会造成坐骨神经痛，所以不是所有坐骨神经痛都是来自于腰椎的关系。坐骨神经痛如果来自于腰椎，年轻人的话大概就是椎间盘突出，因为年轻人的椎间盘比较有可能会因为压力就被挤出来了。所以我们会简单做一个这个直腿测试啊，就是坐着或躺着，把他脚要抬起来，如果他在30度到70度的时候会有个剧烈疼，很疼痛，像被电到一样往下传，这个可能就是来自于腰椎来的椎间盘突出。但有另外一群病人也是一样，就是久坐久站，他会告诉你说，我这个坐的地方这个臀肌的部分会有些压痛点，可能就是所谓的梨状肌症候群造成的。因为肌肉它那个神经就走在那个肌肉的下方，所以肌肉若发炎的话，它会释放一些发炎物质，让神经比较敏感。所以大概可以区分这两种是哪一种。治疗方式不太一样，椎间盘突出的话，可能会先用药物跟腰椎牵引当治疗。椎间盘突出这件事情不是一个非开刀不可的事情啊，因为他们出去的那个东西其实有机会可以慢慢吸收掉，大概80%的病人那个吸收掉之后就没事了。那梨状肌症候群的话，反而是要做臀肌的放松，还有一些臀肌的训练，所以并不是坐骨神经痛都是统一的治疗方式这样子。那所以如果说是通常到什么样的一个腰椎需要去开刀？椎间盘突出什么时候非开刀不可下肢出现无力的情况，剧烈疼痛，大小便失禁这种。剩下的除了这些都是可以先做复健，而且效果很好啊。再来还有一些打针的方式也可以，就直接打在那个神经出来的地方。我们会尝试2个月到3个月的时间。那如果都失败，当然就是开刀啊。好啊，那我们现在来教大家一些日常生活可以让你远离下背痛的一些小诀窍跟运动。只要是下背的核心训练都可以啊。那我们这边举的例子其实都是一些相对简单
单的例子，因为这些是针对老人家术后病人，因为这些比较不会伤害肌肉，因为强度比较低啦，所以其实有些直抬腿运动，躺着做一些仰卧起坐运动，都可以训练这个背肌啦。所有背肌的训练，所有运动的复健都是以不痛为原则。如果你现在下背痛的当下还在发炎中，如果做这些动作都会痛，表示你必须要停下来休息，大概只能做到酸就要停下来了，大概这样子。看起来也是蛮简单的，一个就是躺着，然后直抬腿，抱紧膝盖，然后屈膝，轻松的仰卧起坐这样，不需要全部起来这样。然后另外一个则是有点就是像改良式的仰卧起坐这样子，四跟五就都趴着做了，趴着直抬腿这样子。当然年轻人，当然我们会鼓励去做一些比较强度比较高的核心嘛，棒式啊，或者是猫背式啊这种，就是把那个肌肉的强度强化起来，然后来减少你的脊椎的负担。对啊，因为肌肉一旦发炎，它就会有些纤维化的问题，啊，越纤维化力量越差，啊，越容易发炎，啊，这个恶性循环永远在那边转，就是永远不会出来。好，那就谢谢大家，希望大家都可以过个好年。那大家如果喜欢这一集的那个内容的话呢，要帮我们留言、分享、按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哦。好，加油许氏，下一回见喽，拜拜。拜拜。